再往前走便是小人国了，我不方便飞过去，你就慢慢走过去吧。好的。那我先走了，有缘再会吧，小姑娘。等等，天鹅先生，你背后粘了个东西。啊？啊，你是说这个吧？这个是气门塞。那你就不要拔了。十几年了，终于。 终于摆脱控制了，这次又是什么鬼？恩人，多谢你帮我拔掉了气门塞。严格来说不是我拔的，不管怎样，你把我从这个游泳圈的控制中解救出来了。啊，控制？此事说来话长，想当初我大王国与喵国和平共处，人民亲如兄弟。可是自从喵国的族长打造了十个富有魔力的游泳圈之后，一切都变了。 游泳圈可以给蚩尤者带来非凡的力量，所以喵国的喵们为了争夺这个游泳圈，明争暗斗。最终，将汪国也卷入了这场纷争。后来，有三个游泳圈流落到了汪国，七个还在喵国。我身上的游泳圈便是汪国持有的其中之一。但是，在长期的斗争过程中，游泳圈染上了太多的血腥，它开始有了自己的意志。 我一时不慎被他反噬，结果一下就被控制了十几年。好眼熟的剧情啊！而且为什么是游泳圈？事情的经过大概就是这样了。那他说小人国国王有秘方的事情，那是真的。虽然他是邪恶的游泳圈，但是不会说谎。邪恶的游泳圈。好了，小人国就在前方，恩人快去吧，就此告别了，有缘再见。你还带着邪恶的游泳圈呢，要不要我帮你拿下来？不必了，不充气的话，他也没办法作乱。再见。怎么可以拿下来呢，傻女人 ？It's my precious. 这里就是小人国呀！哎，听说今天国王又要去游行了，咱们去围观吧。好呀！国王游行，太好了，不用进宫那么麻烦就可以见到国王了，跟着他们走就可以了吧？国王什么时候来啊？好多人呢！国王驾到！国王来了！国王来了！国王来了！国王陛下万岁！国王陛下万岁！ 帅呆了！这充满时尚感的领口，这挺拔的肩部剪裁，这绝妙的上下衣搭配，这点睛的闪亮皮鞋。国王，你真是帅呆了！怎么你们都在夸他的衣服呀？国王明明什么都没有穿，只是打了个码呀！是谁说这没穿内裤的？ 卫兵，把他给我抓起来！是什么了呀？好好待着，明天就会处死你了。哼，连国王都敢嘲笑，真是活该。等等等等，卫兵先生，这一定是有什么误会，你放我出去吧，卫兵先生，我能解释的，你放我出去吧，我是洛尔国的公主啊，卫兵先生，卫兵先生，不要再喊了，没用的。 这个国家的国王与人民都已经无药可救了，没胆子面对真相的人反而把掌握真相的人当做异类绞杀，真是可悲呀！您是？我便是卖女孩的小火柴口呀！撒娇！喂，你是因为说出真相才被抓起来的吧？国王其实是个裸奔狂的真相。不不不，我只是说国王没穿衣服而已，原来他是个裸奔狂吗？ 没错，国王为了能裸奔，编造出了纯洁的人才能看得到这套衣服的谎言。凡是说出真相的，都会当做心地不纯洁的人抓起来处以极刑。相反，称赞他的人却能得到奖赏。久而久之，真相就被这样扭曲了。这么说来，你也是因为这样被抓起来的吗？
我不是因为这个。啊，我懂了，因为你是个人贩子，对不对？卖火柴的小女柴。那是我的姓了，我才不是人贩子。还有你独穿了，我姓卖女柴的，名小火柴。啊呸！我姓卖女孩的，名小火柴。其实我是无辜的。话说当年有一个叫做我有一头小火柴的火柴，在路上开开心心地走着，路过皇宫的时候，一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引发了大火，大火将皇宫几乎烧没了。国王怪罪下来，但是一直找不到罪魁祸首，结果我就被抓来顶罪了。哎，说起来真巧，我也是明天就要上断头台了呢。那赶紧找人申冤呢，你不是无辜的吗？没有用的，该试的我都试过了，我已经看开了。不要放弃啊，小火柴先生，我们一起越狱吧。哎，没有用的，这里固若金汤，连个可以挖的地方都没有，而且也没有数据线，想给苹果越狱都不行。小火柴先生，你看，这不是传说中的变大蘑菇吗？不要吃啊，彩色蘑菇是有毒的。啊，又吃了。哎，我为什么要说又？唱饿了。